到底是谁？暖气开久了，刀片嗓，狂打喷嚏，皮肤干成东非大裂谷，一到月底还被电费背刺。告诉你一个行业真相，大部分空调厂商只关注制冷制热，耗电量给你一笔带过，真正关系到人体健康的空气湿度、洁净度、含氧量更是只字不提。所以想选到一台真正省电又舒适的空调，还得擦亮眼睛。一要选超一级能效的 ，APF 值越高越省电。像我家这款海尔净省电空调 ，APF 值高达6.10，开一整天才2度电，1年光电费就怒省大几百。关键是不用再学网上各种省电操作了，它自带 AI 节能算法和内外机自清洁，连洗空调的钱都省了。二选对家里有老人小孩或呼吸道敏感人群友好的，选带除菌净化功能的，通过释放1000万级负离子，达到只吹干净风的效果。而且一键傻瓜式操作，就这么水灵灵的多了一台空气净化器。三选大风量能强冷静热的，海尔净省电空调风量就老得劲了。再搭配双风口送风设计，天幕是冷风不直吹，地毯式暖风经搅起暖全身。尤其是大冬天，换个鞋的功夫，房间就暖乎乎。南方宝宝再也不用靠抖喽。关键是除湿不降温，太适合南方梅雨季回南天了。一键除湿，啥被子、天花板湿漉漉的都 KO。而且像空调这种一用就10几年的大件儿，省的就是赚的。趁现在还有补贴活动，家里有旧空调以旧换新，还能再省大几百，赶紧入手吧。